龙虾蒸的风干鸡胸肉，姐妹们，这个是大桶的，一桶就有500克。看之前小桶都说不够吃，现在直接来大桶，大桶一罐顶2罐呢。看这么大一根，它是整切的鸡胸肉啊，不是合成的，高蛋白，它每100克里面就有55.6的蛋白质，2.8的脂肪，零添加淀粉，都是真实鸡胸肉。嗯，平时嘴巴馋了或者是追剧的时候，你就啃它，特别是耐嚼，就算你晚上吃都没问题，它是一个高蛋白的小零食，口感刚刚好，不咸，然后呢就是接近一点那个五香的味道，卤味的味道。嗯，特别有嚼劲，唯一的缺点就是有点费牙，下午嘴巴馋了，晚上馋夜宵了，不吃点东西睡不着的，你就来它，直接500克一大桶，一次吃过瘾。